网线已经这样了，难道只能扔掉吗？相信如果你家的网线已经这样的话，绝大多数人都会选择直接把它换掉。但是如果这是一根强烈的网线，或者是你应急使用啊，手头没有网线钳的这样的工具，但是你还着急用网，那么应该怎么办呢？其实方法很简单，你也不需要学好数理化，只需要手头有个手机，看着顺哥的视频操作就可以了啊。方法很简单，我们把中间的这个网线，我们接着再给它破开一段。这样的话，网线的线芯露出来的会更多啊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样的话，断的这两根网线就已经都露出来了。然后我们给它稍微破一下劲儿啊，然后我们拨出外边的绝缘皮，然后我们把对应的颜色给它搅在一起。就这样给它搅在一起了。如果有绝缘胶带的话，我们再用绝缘胶带给它处理一下，它就可以正常来使用了啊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给它演示一下，看看这种接法的话，它会不会影响网速呢？接下来我们就来做个测试，看一下这么粗糙的一个接线的方式到底能不能使用。水晶头的另一边，我们接上这个路由器。然后把我们的 Pad 的 WiFi 给它断掉，在这个测速软件里边，我们直接点测速。我们现在测试环境是300兆的电信宽带，可以看到延时30左右，网速300多兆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但是这种应急方式的话，只适合于你临时应急使用。如果你要长期使用的话，建议把这个位置给它剪掉，重新做个水晶头，或者是给它做一个挂吸的一个处理，就这么简单。